天哪，大白天的干这事，荒唐！真不害无耻！光天化日之下，竟做出这等寡廉鲜耻之事，简直败坏门风，丢尽权贵脸面。这是公主府地权，不是自家宅院，贸然处置，反倒落人话柄，只能等长公主出面定夺。呀，诸位快看，明熙姑娘怎么不在这儿？方才宴会上还见着她，怎么转眼就没了踪影？明姑娘，武定侯府嫡长女明熙，那可是圣上刚下旨赐给太子殿下的未来侧妃啊！若是真有牵扯，那可是往皇家头上扣污名，咱们有多少脑袋都担待不起。住口！哪家的姑娘这般口无遮拦？你家长辈就是这么教你在大庭广众之下胡言乱语的？半点规矩都不懂。老夫人恕罪，是奴婢的小丫鬟瞧见明姑娘方才避着众人，偷偷往花园阁楼的方向去了，如今又不见人影，我只是担心。长公主驾到！都围在此处作甚？谁来告诉本宫，这花园阁楼到底是个什么情况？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我明明派人盯着，把明熙和吉安侯那傻儿子一起锁进阁楼了，他怎么会在长公主身边？那阁楼里的人到底是谁？参见长公主殿下。来人，把门给本宫踹开！本宫倒要看看是谁在公主府如此放肆，败坏风气。绝哥哥，正要族你的禽兽，放开我九弟！那不是吉安侯世子正耀祖，还有林阁老家的嫡孙林爵吗？他们怎么会是这般关系？断袖之癖虽不罕见，可他俩也太荒唐了，光天化日行此丑事。外婆还传两家要结亲，原来郑世子看上的不是林家姑娘，是林家公子啊！还愣着干什么？把这两个丢人现眼的混账东西拉开，速速传大夫！绝哥，你别笑姐姐，快醒醒，大夫马上就来了。是你，明熙，你竟敢算计我，我绝不会放过你！绝哥，绝哥，哥，完了，彻底完了。此事告一段落，尽快回去的好。明姑娘，殿下请您去书房一叙。书房？长公主素来聪慧，绝非林怀柔那般蠢笨之人，断不会在自家府邸对我下手。可这般单独请我入书房，到底是何用意？谁在里面？明姑娘无需戒备，孤在此处并非刻意等候，只是陪皇姑母赴宴，恰逢此事，便想请姑娘进来饮杯热茶压压惊。参见太子殿下。快起身，不必对我行此大礼。太子殿下怎会在此处？京中人人皆知，他与华阳长公主这位皇姑母素来不慢。长公主设宴独独请我，全因感念武定侯府救其回国之恩，与东宫毫无干系。圣上刚下赐婚正旨，我不过是一介侧妃，殿下断无特意前来考察之理。今日之事，怕是另有隐情。是姑考虑不周，贸然留你，倒是让姑娘受惊了。传言中太子清贵端方，疏离冷傲，今日怎会亲自在此烹茶，还特意借长公主的地盘见我，到底是什么意图？我在京城15年，出身侯府，父兄得力，宫宴之上常能见到他。论容貌才华，我虽算不上举世无双，却也艳冠风芳。他看我的眼神，从来都只是上位者对美好事物的欣赏，除此之外，再无半分多余情愫。除了那道突然其来的赐婚正旨，我与他再无交集，值得他这般大费周章，偷偷见我。今日叫你受惊了。受惊？今日受惊的好像不是我吧？这位太子殿下到底在说什么？从前宫宴上的他虽不可怕，却也绝对算不上温和好相处。清贵疏离，威仪深重，谁也不敢在他面前放肆。如今这般温和，到底是想通过我达成什么政治目的？是要对我父兄手里的兵权动手，还是迫不及待想除掉陛下，提前上位？多谢殿下关心，只是没想到郑世子和林公子竟是那般关系。先前还听闻两家有一结秦晋之好，怎料闹出这般不堪的事。如今倒好，别说联姻，这般丑事一出，两家不死不休才怪。东宫正好可以借这个机会打压内阁势力，收拢兵权。我既已注定嫁入东宫，
他的地位越稳，权势越盛，于我而言自然是越好。听说林公子自幼病弱，实在不该如此冲动。今日见他呕血不止，不知如今情形如何了。他也配让你关心？皇姑母已传了太医诊治，你不必担心。这是皇姑母府里大厨擅长的点心，味道极佳，你试试。现在是吃点心的时候吗？狐狸尾巴藏得也太深了吧！这位太子殿下到底所图为何？怎么了？不合口味？算了，不猜了。反正世人都以为我已是他的人，见招拆招便是。赐婚的事情，明姑娘怎么看？赐婚的事情，明姑娘怎么看？陛下赐婚，我还能怎么看？难不成还能拒绝不成？臣女不胜欣喜。本想跟他之前，侧妃之位，委实委屈了他。如今朝堂后宫暗流汹涌，太子妃之位，只会让他沦为众矢之的。你别怕，也什么都不用担心，姑会保皇。男人的话听听就算了，岂能当真？殿下，臣女不便在此久留，先行告辞，会让人向长公主殿下说明。倒不是我失礼，只是长公主现在怕是忙得焦头烂额，根本没时间顾及我。觉儿，我的觉儿啊，你怎么就这么没了？你死得好冤，死在这荒唐事上，我们绝不罢休。阁老得知觉儿噩耗，当场就吐了血，你们欠林家一条命，我要你偿命！偿命？我儿要生，难道就不是侯府的独苗吗？他虽没死，可太医诊断，从今往后再也不能人道，与宫里的太监别无二旦。你们！哎呀！好得很，还敢在我府里放肆找我晦气！走，随本宫进宫，找陛下告御状。今日非要讨个公道不可。倒是叫长公主平白遭了这场池鱼之殃。兄长前些日子送来的一批古董名画，皆是当年乌泽国入侵时掠夺的旧物，回去挑几样最贵重的，给长公主送去赔罪。她最喜乌泽国的战利品，必能消气。姑娘，林家姑娘那般存心害您，您为何不对她动手，反倒偏偏针对了林公子？宴上那杯不小心泼在我裙上的酒，你还记得吧？下药构陷毁人明线，一套老把戏，手段虽旧，却最是能轻易毁掉一个女子。可动手的是林怀荣姑娘，林怀荣不过是旁人手里一把刀罢了。真正要置我于死地的是林觉，我不屑用这般龌龊下作的手段去报复一个女子，但对付男人便没什么不可以。谁是主谋，谁就该承受报应。林公子他疯了不成？这样的人要动侯府，本该等大权在握、万无一失之时，怎会用这般粗浅算计，主动撞上门来？这些年我费尽心力都动不了他分毫，今日他竟这般轻易，自食恶果，我也百思不解。林觉体弱，野心却极盛，林阁老能立足内阁，全靠他在幕后谋划。当年害我父兄，毁我天定军的毒计，便是他手笔。年纪轻轻，却心狠手辣。若此事当真有那位殿下的手笔，倒也不足为奇。可今日他那古怪模样，与平日相差甚远。这人，莫不是被人换了心子？小姐息怒，林公子他真的在长公主府没了。废物，全是废物！来人！在。这个丫鬟以下犯上不知规矩，把她拖走，直接反卖。到底是从什么时候开始失控的？齐王被杖责禁闭，女主苏青儿家破人亡入教坊司，太子提前纳侧妃梁瑜，连未来首辅林觉还没开局就死了。世界疯了还是你玩我？是我传书搞出的蝴蝶效应。任务夺取明晰气运失败，积分负债，收回肤如凝之抵扣，3次失败电击，10次抹杀。我花2个月掏空积分，种相思谷，把林觉变成我的人。
代买烈性催情药，让他去毁明熙。结果呢，他自己玩断手把自己玩死了，还说他是顶级谋士，就是个废物。明明是你强行指挥，林杰是被反杀的。主线任务：攻略齐王谢毅，好感度50，称帝前完成。强制第2主线：攻略太子谢恒，得手后被赐福齐王，当前好感度-50，1年内完成。强制加任务，好感度还能-50，系统你坏了？正常，请自查原因。小姐，出大事了！长公主府赏菊宴上，林阁老的嫡孙林觉与人行止不端，当场就没气了。你说什么？林觉他死了？那可是未来名动天下的林氏麒麟子，权倾朝野的首辅。前世七王幽禁剑武帝，把持京城，险些篡位，林觉便是首功之臣。这般城府极深、野心滔天的人，怎会如此轻易死去？还是这般不堪的死法？为什么？一切都跟前世不一样了。先是陛下突然下旨，封我为太子良为。我明明记得，我是太子登基后才选秀入宫。我的重生，难道只是一场荒诞的梦？还是因为我的重生搅乱了原本的命数？那我仗着重生的先机，还剩下什么？重活一世，难道还要重蹈覆辙，任人宰割？不，我绝不认命。这一次入宫，我不再软弱，不争虚名，不盼情爱。前世帝王薄情，后宫倾轧，我冷宫惨死。太子于我而言是噩梦。至于那位未来的君王，如今的东宫太子，太子若仍无情，我便投齐王，里应外合，拉他下位。明熙，你以为陛下真的宠你？你当年流产，终生不育，是陛下与两宫太后联手下药。他宠你，只因你父兄手握天定局，等利用完，便是武定侯府满门抄斩，赐你白绫。又是这个梦。殿下，您怎么了？他呢？明侧妃吗？明侧妃一切安好，在自己院里歇下了。奴才一直派人盯着，绝无差池。一个林觉也被动孤的人，一切尽在殿下掌控之中。长公主府阁楼里的迷香，还有林觉杯中那酒里的东西，属下都已处理得干干净净，绝无痕迹。林家那伙人自以为算计得天衣无缝，却不知从他们敢对希儿动歪心的那一刻起，就已经是砧板上的鱼肉，死路一条。殿下圣明。殿下，恩国公府的线人传回消息，萧十八姑娘今日大发雷霆，还将贴身婢女发卖到了窑子，把人秘密带回暗头，该怎么做你清楚。殿下放心，奴才定然办妥，绝不让人察觉分毫。殿下，您与明姑娘大婚在即，身子为重，这般吹着寒风，万不可伤了龙体呀。去把窗关上。果然，奴才实在不解，殿下与明姑娘从前并无半分交集，为何殿下会忽然这般疼惜爱重她？太子遇刺醒来后，性情大变。从前太子宽厚仁和，不听属官劝谏，如今太子端肃冷硬，眼底无半分纵容。这是福是祸？希儿，再等等，很快你就回到我身边。大姑娘，妾身真的知道错了，求您让皇哥回来吧。姨娘这话从何说起？皇哥只是去魏州送趟物资，怎就向我赶他出府了？这死丫头我实在委屈，最会装模作样。边境战火连天，魏州凶险，他还是孩子啊！姨娘是父亲的妾室，也算我长辈。这一跪是想让我折寿吗？妾身不敢。姨娘放心，父亲与兄长都在前线卫国，将门子弟本就该历练。此行有白府兵护送，兄长亲兵接应，安全无虞。我下月入东宫，府中无人能压他。冠子如沙子，你想让他变成第二个正耀祖吗？我入了皇家，娘家兄弟越强，我才越稳。若皇哥儿不成器，反倒闯下滔天大祸，触怒龙颜，姨娘不妨先算一算，武定侯府九族有多少颗脑袋够砍？正是夫人懦弱无能，我凭什么不能取而代之？只要明熙兄妹在一日，我便永远翻不了身。老侯爷被他那纯良外表蒙骗了，这丫头天生就是个狠角。仇家派来的，想害我哥哥，对不对？姑娘，孙姨娘被您拿捏住，再不敢耍花样了。母亲还在佛堂念经。是，夫人说只求佛祖显灵，
保佑姑娘比极泰来。当年侯爷纳孙姨娘，夫人闹着要带您和世子离家，宫宴还失态，连累侯爷。若非您和世子镇着，侯府早乱了。他执念太深，一心只盼一生一世一双人，改不了的。可情爱哪有全是牢靠？这世道本就难尽如人意。比起旁人，他这点糊涂不算什么。我之前见过的糟心人比他过分100倍。是姑娘的朋友吗？算是吧。他从前见多了凉薄至亲，爹不疼娘不爱，只盼着他早死给别人腾位置。他费尽心思才挣出一条活路。比起他的生活，前世我拖着残躯耗时20余载，扫清所有虎视眈眈的兄弟姐妹，狠狠摆了凉薄爹娘一道，散尽家产做了慈善，才扫脱闭眼。再睁眼成了大周武定侯府的腹中胎儿。我如今已是极好，侯府家世显赫，父兄战功卓著，老夫人慈爱，母亲吃斋念佛不惹事，倒也省心。叮嘱佛堂下人看好母亲，切莫让闲言碎语外传，奴婢遵命。本以为太子登基才选秀，圣上赐婚，倒是打乱了我的计划。无妨，与其后宅内斗，不如入东宫博权。母亲就是前车之鉴，奢求情爱皆是虚妄。女子立身，靠的是权与势。太子侧妃又如何？与其说他是夫君，不如说是我上位的阶梯。皇后之位是小目标，权倾朝氏的太后之位也并非遥不可及。不管他藏着什么心思，肯留意我，便是我的机会。待入了东宫，总有揪出他狐狸尾巴的那一日。殿下，皇后娘娘有请。萧明珠一早便入宫搬弄是非，挑拨我与母后，蠢毒至极。萧明珠仗着母后亲侄女的身份，走吧，此刻不除，日后必让她求生不得，求死不能。儿臣见过母后。太子如今出息了，怕是连景仁宫的门朝哪儿开都忘了。儿臣惶恐，惹母后动气，是儿臣不孝。终究不是亲生，隔了肚皮便是离心。萧明珠说的没错，她只念生母，对我对萧家半点不亲。明知我属意她娶明珠，她偏应了圣上赐婚。起来吧，伤势还没痊愈。糟了，她重伤未愈，我还苛责，传出去御史必参我不辞。老母后挂心，儿臣已无大碍。前日红袖姑姑说您秋燥咳嗽，儿臣特问太医，熬了秋梨膏给您润喉。太子有心了，罢了。太子根基稳固，我无亲子可养，不必撕破脸。深秋寒凉，你伤势初愈，好生静养，少操劳。儿臣谨记母后教诲。废物姑母，我明明是借他之手教训谢汉，在博好感，怎会3两句就被他哄住？全盘计划都泡汤了。大反派好感度-50，当前-60，跌破-100，任务失败，即刻接受惩罚。我什么都没做，谢恒这疯子怎么又降我好感度？珠儿给太子表哥请安。表妹多礼，矫揉做作，令人作呕。上一世若不是你，希儿怎会含恨而终？我绝不会放过你。大反派好感度-1，该死，这也掉好感度。谢恒，我真想撺掇姑母奏请圣上，废了你！姑娘容貌身段皆是绝顶，难怪殿下特意吩咐不许用宫规拘着您，只管用心调养，备好大婚事宜。姑姑又打趣我了。姑娘，夫人在小佛堂大闹，非要见您不可。劳烦姑姑，我去便回。今日调养已毕，姑娘尽管去忙，不必挂心。放肆！我乃侯府正室夫人，岂容你们这些奴才拦路？哎呀，夫人慎言，宫里的教养嬷嬷还在府中，此事闹大，侯府颜面尽失，咱们都担待不起。你个卑贱妾室，也敢教训我？老侯爷这是要宠妾灭妻，就不怕御史弹劾吗？姑娘，是夫人执意胡闹，绝非我挑事。姨娘先回去歇息，这里有我。孙颖秋，你给我站住！儿啊，你爹负我，妾室欺我，这侯府哪里还有咱们母女的立足之地啊？爹还在前线领兵打仗，哪有心思管这些后宅琐事？亲娘这般胡闹，实在让人心累。娘，您还有我永远站在您这边，没人能欺负您。你这般乖巧孝顺，像极了年轻时的娘。娘这辈子只求你能安稳度日，嫁得良人，绝不愿你重蹈我的覆辙，困于深宫侯府，受尽搓磨。儿啊，你快
快离开侯府，逃得越远越好。宫里怪罪下来，娘一力承担。娘不能眼睁睁看着你往火坑里跳。娘，太子侧妃私逃，乃是欺君大罪。陛下一旦震怒，您如何承担得起？到那时，整个武定侯府满门抄斩，连您的娘家无一能幸免。你想过这要赔上多少条人命吗？我不能走，更不会离开京城，离开您。雷霆雨露，皆是君恩。可娘怎么忍心看着你？女儿明白您的慈母之心，可我若逃走，便是不忠不孝不义，一辈子要被人戳着脊梁骨，再也抬不起头。都怪你爹，怪你兄长没用，连自己的女儿、妹妹都护不住。都退下吧。姑娘，夫人今日与往常并无二迹，只晚上后院中散步时，偶遇过一次伺候秦姑姑的小宫女。我尚未入宫，宫斗已然开场。拿捏我娘单纯性情对付侯府，倒是好手段。姑娘，奴婢即刻抓那宫女拷问，揪出幕后之人。宫中人不可私行，听雨将此事隐晦告知秦姑姑即可。姑娘，万一秦姑姑是主谋，此举岂非打草惊蛇？她是太子心腹，殿下断不会自毁颜面，唆使我私逃。太子这是不遗余力对我百般示好，投喂糖衣照弹。说我真是个不谙世事的懵懂少女，怕是早已动心，天真以为他对我情根深重。这世上从来没有无缘无故的好，更没有无缘无故的爱。他这般刻意笼络，究竟想从我身上得到什么好处？殿下，詹德胜昏死过去了，还要姑教你泼醒他的法子？希儿偏爱这些精巧手势，得多背些。叫声这般有力，陆明，你这镇抚使倒是心善。殿下，属下冤枉，是奸人挑拨，属下对您忠心无二。忠心？殿下，为何？带上来。爹，蓉儿，永行，救我！是。蓉儿，我招我全掌，求殿下放过我儿。住手！殿下，臣本忠心，可臣为子求国子监袭位，您执意要他凭本事考取，我等拼死效命，只求从龙之功，必有子孙。希望许我高官厚禄，世袭爵位，臣别无选择。姑待你不薄，不过守法度不纵容，这也成错。忘恩负义！当年若不是殿下救你，你全家早已葬身边境。你们从来都瞧不上我出身，何必假惺惺？余恩惩戒一番，让他长记性。不要，冲我来，放过我儿！只要不伤及希儿清誉，随他去，把詹荣带下去，好生看管，别让他轻易没了性命。是。殿下，武定府传来消息，侯爵夫人今日与往常并无二迹，只晚上后院中散步时，偶遇过一次伺候秦姑姑的小宫女，并无其他异动。她没事吧？回殿下，明熙姑娘已安抚好侯夫人，一切安好，现已安息。后续事宜处理妥当，绝不可牵扯武定侯府分毫。程颖，属下在。以詹德胜之名，约齐王前往东郊佛寺，灵阁老正在此处诵经，把事情闹大，让京中众人皆知。属下遵命。殿下，那个小宫女如何处置？按规矩处置，不必声张。希儿，今夜好梦。你素来爱看热闹，这场好戏定合你心意。姑娘，绿荷身体不适，奴婢怕她过了病气扰了您，今早已派人送她回内务局了。她身子如何？可请了大夫诊治？已请了回春堂的大夫过去。大夫自然要请，如此才能坐实绿荷突然恶疾暴毙，洗脱嫌疑。姑姑做事，我向来放心。听雨，有劳秦姑姑将这银子转交绿荷，让她安心养病。姑娘慈悲，奴婢遵命。这银子一半是赏，一半是封口。这位未来侧妃心思缜密的下人，侯府内宅井井有条，全是她暗中掌控。这般城府，哪是太子口中良善胆小的样子？我只需忠心追随便是。昨夜那碗红豆甜汤，竟下了过量藏红花。我若误食，轻则伤身，重则殒命。天家凉薄，从不会怜我冤屈，只会怪罪施家晦气，连累东宫。我与全族下场必比前世更惨。
那厨娘溺死荷花池，人人说是意外，可那碗甜汤也凭空消失，线索尽断，死无对证。是明贵妃、萧淑妃，还是皇后苏兰妃？这笔账我记下了，此生绝不再任人欺辱。昨夜我已让人盯着另外5位侧妃梁幕府邸，看似平静，实则已有端倪。幕后之人并非针对侯府，而是冲着东宫。太子定是派人护住了各府，才能处理得如此干净。东宫步步为营，才稳坐储位。他越厉害，我这投资便越有价值。姑娘对太子殿下的态度着实怪异，无半分少女怀春，反倒像在盘算什么罢了。姑娘，出大事了！齐王殿下齐王违抗圣旨私出府，在东郊佛寺闹出天大丑闻，与林阁老纠缠，还被圣上撞个正着。圣上震怒，当众鞭笞齐王，夺了他的爵位，关进诏狱了。这瓜倒是惊天，饶是我沉稳，也被砸懵了。姑娘这般惊讶作甚，半个多月前林杰和郑耀祖的事儿，不也是您一手撮合的吗？你不懂，林杰与郑耀祖不过是体型之差，齐王和林阁老那是跨了辈的年龄鸿沟，天差地别。许是齐王殿下口味本就独特呢？姑姑怎么看？奴婢身份低微，不敢妄议皇子之事。这事果然和东宫脱不了干系。我从前对这位太子爷误解忒深，这般手段哪是寻常处君？难道是我给他打开了新世界大门吗？不过除掉了宿敌就是爽。齐王如何我不在意，可林阁老这个老仇人倒是落得个好下场。姑娘，奴婢都打听清楚了，林阁老被抬出佛寺时就只剩一口气了，林家怕是又要办白席了。林阁老祖孙这又是何必？为了所谓的情义，连自身性命都不顾，这般疯狂实在不值当。见鬼的为爱疯狂，这话传出去，林家祖孙怕是能从坟里气活过来。姑娘这睁眼说瞎话的本事真是炉火纯青，偏偏面上还毫无破绽。佛寺内的各府夫人们没受惊吓吧？没受伤，圣上来得及时。不过夫人们一回京就都请了大夫，全是被吓破了胆。姑娘是没瞧见那场面，夫人们眼睛都快被辣瞎了。好些人才在公主府就见过林爵耀祖的丑事，这回是世梅和郑耀祖的世代，这回是都跟林家拼命了。确实可怜，只可惜大周律法没精神损失费这一说，不然林家赔都赔不起。当年魏州一战，父亲与30万天定军险些因林家构陷葬身边境，数百万百姓沦为亡魂。我身为败将家属，更是命悬一线。他们祖孙虚伪歹毒，身败名裂，遗臭万年，都是应得的报应，我半分同情都无。假的，这都是假的！男主怎么会变成这副模样？字头，你给我出来解释清楚！为检测到剧情变数，宿主请尽快调整攻略方案，完成主线任务。废物系统，他都颠成这样了，你还说没变数，还让我攻略，简直荒谬！主线任务必须完成，失败即抹杀。齐王是不是被下了蛊？这般荒唐，世人怎会容他登基？上一世他至死都是摄政王，难道这一世赢的依旧是谢赫？可他前世早已是废人，我到底该怎么办？都怪谢青，他为什么就是不肯多看我一眼？为什么不肯护着我？是无敌侯府的阴谋！昔日骄纵不可一世的林怀柔，竟落得这般田地。林家倒台，他连寻仇的资格都没有。林阁老纵是死，也难瞑目。莫要声张。公子怎会至此？闲来无事，前来讨杯茶喝，未曾打扰吧？公子客气，请坐。希儿煮的茶依旧醇香。林家伪善半生，藏污纳物，抄家灭门，不过是罪有应得。公子近日事务缠身，怎有闲情出来饮茶？二弟行事荒唐，父皇连日心绪不宁，不愿见我便出来躲个清静。世间哪有这般巧合？帝王本就多疑，我以假意求情，立住孝顺人设，此刻避世不出，才是最稳妥的法子。前世我愚孝至极，尽心为君父分忧，到头来却落得凄惨下场。醒悟虽晚，却也为时未晚。家家有本难念的经，天家更是身不由己。是啊，只可惜我醒悟得太晚。现下明白，便不算晚。公子笑什么？
这般大快人心的场面，难道不畅快？快意，我只笑这群人空有热血，毫无主见，不过是任人摆布的棋子罢了。前世满口仁义道德的文人士子，转头便不分青红皂白，公驳无辜的希儿，仿佛骂得越狠，便越能彰显自身风骨。王朝兴衰，从非女子者，这群伪君子才是真正的祸根。姑娘又怎么看林家祖孙呢？公子，我给你讲个故事怎么样？愿闻其详。我看过一本画本，写过一位世人盛赞的清官，他自称清廉简朴，公务毕便归陋室闲坐，坐的是黄花梨椅，捧的是雨前贡茶，赏的是兰亭真意，腰间羊如玉佩温润，恰如他对外标榜的清高气节。所谓陋室清贫，不过是东林党伪善的遮羞布，内里贪腐阴私，早已招人若惊。姑娘的故事着实有趣，倒是让姑开了眼界。可我瞧着，公子好似早就知晓这个故事了，此前始终不解，素来礼义重用东林党的太子，为何突然对林家下难？林家祖孙内里阴狠，表面却扮得忠君爱国，极善笼络人心，寻常人根本难辨真伪。上一世，林家祖孙表面清正，暗地勾结齐王谢毅，掌控内阁，联合詹德士发动政变，废他帝位。希儿拼死护我，这群满口忠君的臣子，要么同流合污，要么屈膝弃降，满心只有荣华富贵，无半分君臣道义。公子，我只知道，有些人不过是卑劣虚伪的道德小人，是真正祸国殃民的奸贼。这评价实在中肯。这群东林党哪管天下苍生疾苦，只会空喊口号，偏偏君王多被其蒙蔽，以为是国之忠良，本以为日后与这群人必有一番恶斗。如今太子看清其真面目，于我而言竟是天大的好事。放心，他们成不了气候。公子，天色不早，我该回去了。大婚在即，本不该随意出门，可听闻林家落幕，终究想来亲眼见证一番。唐突了，多谢公子，我告辞了。好，希儿，路上小心。公子也是。大姑娘，您不如寻些不伤身体的迷药，往后夫人再闹腾，就让下人悄悄迷晕她，免得再生事端。我绝无伤害夫人之心，实在走投无路。您已是太子侧妃，全京城紧盯侯府，那晚之事若再发，必遭构陷天家震怒，满府数百人命难保。夫人单纯，极易被人利用，化作刺向您与侯府的利刃，我实在惧怕。去哪里寻这样的药？并非没想过此法，是药三分毒。温氏虽糊涂莽撞，却真心疼我。倘若换作旁人，或是前世那般歹毒的生母，绝不会有半斗心软。我听闻宫廷之中有不少稀奇秘药，大姑娘入宫后不妨细细找寻。宫廷秘药岂是轻易能触碰的？此事作罢，母亲的事我自有安排，绝不会让她牵连整个侯府。日后再遇此事，你若实在拦不住，便在不伤她的情况下，毒嘴绑住，稳住她，再速速递消息进宫给我。出嫁前，我会把联络方式告知于你。大姑娘聪慧，这法子实在绝妙。这夸奖实在大可不必。娘娘先垫垫肚子，切莫多吃。大婚礼仪繁琐，失了仪制就不妥啦。娘娘，怎么了？殿下吩咐奴婢给您送碗酥酪垫肚子，怕您饿着。团扇能放下吗？奴婢伺候您用膳，莫被外人瞧见失仪。您靠着床沿歇会儿，殿下在外招待宾客，还得等片刻才来。身为武定侯府嫡女，家世最优，政治价值最高，太子今夜首选我，本就是情理之中。太子殿下安。太子来了。希儿，我终于再次娶到你了。前世我负你至深，让你受尽苦楚，这一世我绝不会再放手。殿下。结发之礼，这可是正妃才能行的大礼。我只是一介侧妃，本没有资格。殿下这是要做什么？若是被人知晓，怕是要落人口实，乱了宫规礼制。希儿，什么世俗礼制，什么尊卑规矩，在我眼里都不及你分毫。太子身居高位，素来养尊处优，
竟还有这般巧手，实在是出人意料。他到底藏着多少我不知晓的模样？前世我身残难见，还错信谗言枉负于你，如今回想只剩尸骨悔恨。这一世我定要倾尽所有，爱你护你。殿下，凤冠沉重，姑帮你许下。多谢殿下。你是姑的妻，何须言谢？面对太子殿下，不必刻意逢迎，太过殷勤取媚，反倒落了下乘。只需守好礼数便足矣。热水备好了，先去沐浴。这般美纳相伴，倒也不算吃亏。只是他身为太子，本就不属于一人，如同老板不可能独属员工，倒也不必纠结。怎么站在那？累不累？嫁给殿下很开心，便不觉得累了。多说多错，几句顺耳的马屁，远比刻意讨好更管用。委屈你了。殿下说的委屈是？前世愚钝晕补，只知做孝子圣人，今为太子，仍困于皇权朝臣，无法与你一份独一无二的大婚，还要与他人共侍一夫。希儿，你会怪我吗？前世失去你的绝望日夜实现，我等不到登基再护你，只想此刻将你牢牢留在身边。只有你在，我才不至沦为偏执恶鬼。怪殿下什么？所有。与其这般晦涩谈心，倒不如直接休息。身体交流远比思想交流简单得多。睡吧。殿下，今晚是我们的新婚夜。女子过早行房，生育伤身，此生但凡伤她康健之事，我绝不为，只护她平安顺遂，常伴身旁。别闹，你还小。但是别担心，姑都安排好了，没人会知晓，也无人能怪罪于你。这般行径，别说是皇权之上的皇子，便是现代男子也极少有人能做到。这位太子爷的心思太深，反倒让我有些不安。罢了，船到桥头自然直。我真的重生了，希儿好好在我怀里。希儿好眠，陪着姑，一直陪着姑就好。殿下，姑起身吵到你了？我服侍殿下穿衣。哪儿需要你服侍？困就继续睡，不必管这些俗事。这不好吧？没什么不好的，乖乖歇着，姑下朝便来看你。就算没长恋爱脑，也扛不住这极品美色啊！这位太子殿下看着高高在上，私下倒还挺接地气。好好休息，有姑在，万事有我，你什么都不用担心。殿下对我真好。傻瓜。原来殿下说的一切都安排好了，是这个意思，未免也太贴心过头了。殿下回来了吗？殿下一下朝就赶来了，见姑娘还在安睡，特意吩咐奴婢们不许惊扰，随后便去了文和殿处理政务，说等会儿回来陪您用午膳。方才见太子殿下守在床边，娘娘却呼呼大睡，险些吓破胆。本想叫醒姑娘，还是听若拉住了我。你可真是我的好妹妹。方才若是惊了殿下，咱们都要受罚。往后事事以希儿为先，绝不可惊我的休息。不必忧心，倘若他日我真的失宠，多一项过错，少一项罪名，又有什么区别？上位者要想收拾人，就算是圣人，也能从鸡蛋里挑出骨头。谨慎归谨慎，不必战战兢兢、卑躬屈膝。若是太过刻意，反倒让殿下怀疑我与侯府别有曲谋。倒不如趁能快活的时候尽情享乐，绝不委屈自己。不必多礼。殿下回来了，可要先换身常服，再用午膳。
不愧是殿下心心念念的人，果然胆识过人。这般大胆，也就只有明熙娘娘了。可不能忘了，姑娘当年敢女扮男装，跟着世子剿匪，还扬言日后要养各色面首，这般举动倒也符合她的性子。于公公，适才明侧妃所言何事？明侧妃说是要给殿下您更衣。哦，对了，殿下，膳房的水好像烧着了，老奴得去看看。哎，公公，那不是奴婢的活计吗？膳房的水烧着了。东宫特意将我院落改名琼华院，和侯府规格同名，就连其他侧妃良缘的院落也都换成了家中旧名。原以为太子只是端水做面子，没想到这寝殿布置竟和我侯府规格分毫不差，太过用心。娘娘，这鼻烟壶上的彩绘是殿下亲手所画。不仅是这鼻烟壶，您装鼎里的玉簪、玉佩，还有随身小印，全都是殿下亲手雕刻的。这琼华院寝殿的一草一木、一桌一椅，皆是殿下亲力亲为。整个东宫，唯有娘娘一人有这般殊荣。原来同名园落不过是障眼之法，太子竟费这般心思护我，免我被众妃针对。若他只是想利用侯府兵权，断不必如此。难道当真是出于情爱？可他身为储君，想要何等美人没有？我这般容貌，既抵不过岁月流逝，更敌不过朝堂权势。娘娘，您看窗外的玉兰花，还有后院的枣树，皆是殿下亲自挑选栽种的。前庭玉堂春，后庭荷枣参。殿下对风水倒是也有研究。殿下本是不在意这些俗事的，可到了娘娘身上，他便事事上心，只盼着娘娘在东宫过得舒心顺累。男人从不是天生粗心，不过是看他有没有把人放在心上罢了。姑姑，殿下今晚是不是要去冯侧妃那里？圣上赐婚本就是制衡之计，我是侯府嫡女，代表武将；冯月容为太傅修女，代表文臣，其余两地亦各有家室。圣上将各方势力尽绑东宫，太子已在我这宿了3晚，若再留宿，我必成众矢之的，于我于府中皆为不妙。娘娘，殿下他……姑姑莫怕，我未曾怪你。自接旨嫁入东宫，我便深知，殿下是我夫君，却从不属于我一人。他心中能有我几分，我已然知足。旁的念想，不该有，亦不敢设。娘娘，情爱从不算什么，恩宠才是后宫立足之本。殿下心系朝堂，本就无暇顾及后宫，嫔妃可耍小性子添情趣，万不可胡搅蛮缠。您不妨适度示弱吃醋，拿捏好分寸。男人的愧疚心远胜甜言蜜语，方能攥住君恩。殿下待娘娘的心意，奴婢都看在眼里，实属难得。只是伴君如伴虎，君王的情谊最是经不起消磨。这宫里从来都是新人笑，旧人哭。等日后殿下登基，后宫佳丽无数，这份上心又能留多久呢？话本里弱水三千只取一瓢的痴心，终究是虚的。古往今来，帝王家哪有独宠一人的道理？娘娘可得把这份道理刻在心里。奴婢斗胆说这些逆耳话，皆是为了娘娘好，只求娘娘在这深宫里能步步安稳，走得长远。这些话皆是姑姑深宫多年的肺腑心得，甚至略带几分大逆不道，却满是真心。姑姑肺腑之言，明熙铭记于心，绝不会辜负姑姑的苦心。娘娘通尽明理，奴婢便安心了。
账东西，还不快给娘娘跪下！慌什么？慢慢说。娘娘，听若闯了大祸，方才在膳房，她竟对冯侧妃的大丫鬟秋梅动手，险些要了那丫鬟的命。哦，把事情的来龙去脉细细讲来。娘娘今日晚膳用得早，有时前便撤了膳。奴婢与听若午切醒后，便去膳房备晚膳。谁知今早殿试殿下身边的内侍去了问竹院，说晚间殿下要去冯侧妃处用膳。冯侧妃当即就差了秋梅去膳房添菜。那秋梅仗着主子得势，硬要支开给娘娘做药膳的厨子去伺候冯侧妃，甚至口出狂言，说娘娘今晚无缘侍寝，晚些用膳无妨，别耽误了殿下的正事。我们本不愿与她争执，她反倒得寸进尺，抬手就打翻了娘娘的药膳。听若一时气急才动了手，若非奴婢拼死拉住，那秋梅早已被她扔进膳房油锅，绝无活路了。她活该，敢砸娘娘的吃食，欺辱娘娘，打死她都不亏。你这丫头真是鲁莽至极，这要是闹出人命，娘娘在东宫就彻底落人口实了。听鱼是我的人，她的脸面便是我的脸面。今日我若忍下这口气，往后这东宫上下，谁都敢随意踩我一脚。秦姑姑，你去取一盒上好的金疮药，再挑2匹上等云锦，前往问竹院致歉。就说听若年少莽莽，失手伤了秋梅，我心有不安，明日再亲自登门给冯侧妃赔罪。奴婢明白，这就去办，定不会误了娘娘的安排。办事即可，多余的话不必说。是奴婢失言，奴婢这就去办。可知自己错在哪儿了？抬起头来。你这莽撞性子，何时能改改？莫非日后宫中高位之人说我几句，你也要这般不管不顾，跟人动手？姑娘放心，奴婢分得清轻重，那些动不得的人，奴婢不会明着来，悄悄下手便是，绝不会连累娘娘。终究是你动手伤人，于情于理都该罚。去院中跪上半个时辰，好好反省。去给他拿2个护膝绑上，晚间风凉，别伤了膝盖。不必麻烦，半个时辰而已，奴婢扛得住，不用护膝。放肆！我的话你也敢不听？娘娘，您太过纵容了，我们本是死士，行事当以娘娘的安危为重。听若这般冲动，若是在死士营，早已受了重刑。这般轻罚，他根本记不住教训，日后怕是还要闯祸。我信他，听若虽冲动，却分得清主次，绝不会做害我的事。他若是有分寸，怎会在膳房掐着秋梅的脖子就要往油锅里摁呢？若非秋梅主动讨信，仗势欺人，听若岂会动手？若是凭着殿下一时的恩宠，就能随意践踏我这个太子侧妃，那这位置我也不必做了。是奴婢愚钝，只顾着避祸，未看透其中利害，险些误了姑娘的立场，奴婢知错了。你谨慎周全，也并无过错。今日多亏你拉住听若，我们不任人欺辱，却也不能落人话柄，把东宫闹得鸡犬不宁，懂吗？是，奴婢谨记姑娘吩咐。娘娘，求您给奴婢做主啊！那明侧妃实在欺人太甚，她仗着太子的宠爱，就整日气焰嚣张，还纵容手下动手打奴婢，这分明就是不把您放在眼里。殿下今晚本就该来您这儿，他偏在这时候发难，就是故意给您下马威，打您的脸面啊！秋梅这性子向来跋扈，从不会吃亏，这事儿十有八九是她主动去挑事，反倒被人教训了。可娘娘素来偏爱嘴甜会哄人的秋梅，性子又迂腐单纯，最听不得这种挑唆，这可如何是好？明侧妃怎会是这般粗鄙之人？闺阁之时，外界皆传她娴静端庄、温婉知礼，是京中数1数2的贵女，怎会做出纵容下人打人的事？再说殿下本就不是她一人的夫君，后宫女子众多，她这般作态，又能容得下多少人？娘娘有所不知，武定侯父子手握兵权，功高盖主，明侧妃仗着娘家势力，眼高于顶，压根不把东宫众人放在眼里。听闻林家七姑娘林怀柔先前在公主府就直指她是妖女，
说不定之前林家闹出的那档子祸事，都跟他脱不了关系。秋梅，住口！这蠢货简直不要命！前朝密室，朝堂纷争，岂是咱们做奴婢的能随意议论的？在东宫禁地说这种大逆不道的话，是嫌自己死得不够快，还要连累娘娘一起遭殃吗？娘娘您别听他的，那明侧妃就是故意针对您，咱们绝不能就这么忍了。启禀侧妃娘娘，明侧妃院里的秦姑姑求见，说是有要事禀报，让她进来。是。侧妃娘娘安，奴婢奉我家明侧妃之命，特来向您赔礼道歉。此事始末，奴婢斗胆如实禀明，乃是奴婢院中丫鬟听若鲁莽冲动，见秋梅姑娘私下议论主子是非，又失手打碎了我家侧妃精心备下的滋补药膳，一时气急才失手打了人，实属不该。我家娘娘知晓后，心中愧疚万分，已然重罚了听若，还命奴婢备上宝礼前来给您赔罪致歉。待明日，我家娘娘定会亲自登门向您郑重赔礼。秋梅，事情当真如秦姑姑所言，你好大的胆子，竟敢编造谎言欺瞒本宫！娘娘饶命，娘娘饶命！奴婢没有欺瞒你，是他们血口喷人，奴婢做这一切都是为了您啊！侧妃娘娘若是心中仍有怒气，不解此恨，我家娘娘已然吩咐，可将丫鬟听若交由太子殿下亲自处置，是非曲直，殿下自有公断。这冯侧妃看着饱读诗书，实则愚钝不堪，轻易就被一个丫鬟拿捏的。哼，冯家也是糊涂，竟派秋梅这般无脑蠢笨的丫鬟陪嫁进东宫，这哪里是助力，分明是催着冯侧妃早早自取灭亡。冯家这是自视甚高，自寻死路。秦姑姑，你怎会在此处？回殿下，奴婢奉明侧妃之命，前往问竹轩给冯侧妃赔罪。方才事情原委，皆已如实告知冯侧妃，并无半分隐瞒。余恩，去彻查此事，将前因后果查得一清二楚，不得有误。奴才遵旨。殿下哪里是查案，分明是要把冯侧妃未侍寝，便纵容下人欺压侧妃之事传遍东宫，再传入宫中朝堂，借冯家之事为武定侯府与明侧妃解围，顺败打压冯家。从前殿下对冯太傅敬重有加，如今却必欲除之，想来是冯家早已触怒殿下，奴才照办便是，不必多问。这问竹院倒是分不清谁是主子了。东宫至今无太子妃，何时轮得到侧妃的丫鬟欺压到另一位正经侧妃头上？文和殿还有奏折未批，摆驾先回文和殿。娘娘，不好了！太子殿下的仪仗掉头走了，根本没踏入咱们问竹院半步啊！你说什么？他竟连门都不肯进！娘娘，您稳住身子啊，可千万别出事！完了，一切都完了！殿下定是以为是我指使秋梅欺辱明侧妃，他厌弃我了，他是真的厌弃我了。我自幼受冯家严苛家规熏陶，恪守三纲五常，以夫为天便是我毕生信念。更何况我早已对殿下心心念念，情根深重，若是被他厌弃，这深宫之中我哪儿还有活路？娘娘切莫慌乱，殿下素来明辨是非，绝不会轻信谗言。您与殿下乃是师兄妹，情谊本就深厚，再者还有太傅大人在朝中坐镇，殿下无论如何都不会真的厌弃您的。可殿下为何要走？他明明都到了院门口，若不是厌弃我，又能是为何？殿下日理万机，国事繁重，突然有紧急奏折要处理，折返文和殿也是常理之中。娘娘切莫多想，钻了牛角尖。真的吗？娘娘放心，绝不会的。只是今日之事，咱们已经落了爬人把柄，娘娘必须从重处置秋梅，将此事全推到她身上，让殿下知晓这一切都是秋梅一人所为。秋雪，你个贱蹄子！我就知道你一直觊觎我的位置，想取而代之，竟敢怂恿娘娘处置我！
丫的蛇蝎心肠！你这蠢货，害惨本宫还不够吗？梁瑜，冯侧妃刚入东宫就闹出这般幺子，如今已然被太子殿下厌弃，您不如趁此机会。你是嫌弃你主子死得不够快吗？奴婢知错。冯月容还是跟前世一样蠢钝不堪。上辈子她嫁与齐王，即便齐王与良妃苏青儿私情传遍京城，她依旧被蒙在鼓里，只因冯家权势，便能稳坐侧妃之位。可她千不该万不该去惹明熙那个女人，那就是条裹着纯善外衣的毒蛇。前世称霸东宫，歹毒如萧明珠都被她整治得狼狈不堪，两宫太后都不愿与她硬碰硬。如今两位侧妃斗法，谁凑上去谁就是炮灰，没十足把握前绝不能暴露。在东宫谨言慎行，莫要多管闲事，免得落得跟秋梅一样的下场，到死都不知怎么没的命。奴婢谨遵梁瑜教诲，给我好好守规矩。太子最重规矩礼数，即便对冯月容心存不满，今夜也定会去问竹院，维持东宫平衡。明熙，咱们走着瞧。殿下，臣妾御下不严，致使秋梅冲撞贵人，还请殿下恕罪。起来吧，既是你的人，便交由你自行处置。来人，将这不懂规矩的贱婢拖下去，杖责30大板，以儆效尤。娘娘饶命！娘娘饶命！走吧，先用膳。都仔细当差，娘娘心性宽厚，即便心中不悦，也不会迁怒咱们。只要守规矩、尽忠心，娘娘定会护着咱们。娘娘待我们已经极好，比起冯侧妃平日里的狠厉刻薄，娘娘向来赏罚分明，体恤下人。娘娘，您别难过，太子殿下只是一时顾忌规矩，心里定然是向着您的。我并未难过，倒是你们，还有外头的宫人，这般拘谨作甚。都下去歇息吧，今夜有听若、听雨伺候便够了。谁在那里？谁在那里？是姑，希儿，吓到你了。殿下，对不起，希儿，是姑委屈你，让你伤心了。没有，殿下来了就好。希儿，孤身不由己，只能任由旁人入东宫。可孤向你发誓，此生此世，无论身心，孤唯有你一人。从前是，现在是，将来更是，绝无二心。好，希儿，孤绝不会辜负你的信任，绝不会再让你失望。殿下，我让人备些热水，您洗漱一番。不必，孤是偷偷过来的，知晓的人越少越好，用你用过的水便足矣。水都凉了，无妨，凉了也无碍。床下的暗道，太子定然把控极严，我即便想探究，也无从下手。我入宫之初，本想步步为营，让太子对我倾心，成为我立足东宫的依仗。可如今还未发力，他便这般主动倾心，一切顺利的太过蹊跷。皇家无真情，誓言再美，也不过是空洞说辞。他这般待我，许是看中了父兄手中的兵权。无妨，只要他此刻重视我，便是我最大的底气。别说只是处置了冯侧妃的丫鬟，就算真的动了冯月容，又如何？至于他的野心与算计，我何须惧怕？只要我手中筹码足够，他日他若想卸磨杀驴，我与兄长也绝非任人拿捏之辈。
殿下。殿下怎么这么好呢？很晚了，希儿，该安睡了。我还以为殿下不让我侍寝，要去临幸冯侧妃，是心里不喜欢我。胡说，不许拿自己和他相提并论。是我比不上他吗？希儿明知故不是这个意思。殿下，我喜欢你。希儿，先睡好不好？殿下，我困了。睡吧，姑在这里陪着你，哪儿也不去。奴婢一早就听说问竹院那边昨夜浇了3次水。听若，休得胡言乱语，没得乱了规矩。我饿了，姑姑去安排早膳吧。是，娘娘。明妹妹，怎么这时才用早膳？未免太过懒散了些。叫谁妹妹呢？真当自己是东宫主母了？侧妃娘娘，我家主子与您同为东宫侧妃，年岁也相当。您这一声妹妹，奴婢实在听不懂。听若，不得无礼，退下。我这丫头从小被宠坏了，心直口快，没有恶意。冯侧妃莫要见怪。这还叫没乐意？不懂规矩的刁奴，在我们冯家早就被拖出去杖责打死了。无妨，不过是丫鬟无心之言。冯侧妃请坐。听雨，上茶。武定侯府终究是武将出身，粗鄙无礼教，女子晚睡晚起，毫无端庄仪态。这般妖媚容貌身段，一看就是不安于世，魅惑主上的狐媚样。好奇心要爆炸了怎么办？昨晚究竟是个什么情况？一日之计在于晨，明侧妃日后还是早些起身，修身养性才是正理，免得落个懒散让她入宫的。冯侧妃有所不知，我自幼便体弱多病，圣上更是亲下口谕，特命御医日日为我调理身子。太医反复叮嘱我，万万不可劳累，每日必须睡足10辰，否则便会损伤寿略，再难调养。殿下素来仁慈宽厚，从不苛责我这些小节，反倒时时劝我以身体为重。可如今被侧妃这般说教，我心里实在委屈的紧。本妃绝无此意，你千万莫要往心里去。若让太子晓晓今日之事，往日里所有的隐忍筹谋，百般讨好，顷刻间便要付诸东流，再无翻身之日。本妃忽然想起府中还有要事处理，先行告辞，改日再来看望妹妹。告退。什么人啊，自作多情，还敢来咱们这儿要物？不必管他，继续用膳，凉了就失了口感。都说冯家女慧智怜心，知书达理，是京中贵女典范，结果竟是这般格局，这般德行。京中权贵人家哪个不立光鲜人设？人前装的慧智兰心，端庄守礼，人后私心满腹，争风吃醋，不过是做给外人看的门面罢了。娘娘，您身子孱弱，殿下昨夜去问竹院，定是过于怜惜，怕劳累了您的身子，绝非薄待您。您可千万别往心里去。姑姑尽管放心，我真的没事，更不会胡思乱想。殿下的心思我比谁都懂，他从不会薄待我。以娘娘的心智与手段，10个冯侧妃都不是对手，日后在东宫定能站稳脚跟，前途不可限量。他既然这么爱摆规矩，酷爱早起，那便顺了他的意。传命尹3，往后每日丑时，就让问竹院上下全数起身，不得有误，敢偷懒一刻，重重责罚。是，冯侧妃真是自寻死路。明熹娘娘是殿上心间至宝，殿下护得密不透风，岂是她能随意招惹的？若不是顾及冯家势力，不便直接下手，她早已死无葬身之地。上一世姑登基选秀，冯月容入选，姑念及冯太辅佐之情，敬他3分，位分犹在希儿之上。可他狼子野心，入宫前夜竟与齐王谢玉私讨，念及旧情臣子未加怪罪，反赐2人婚事。谁知他们恩将仇报，污蔑姑残暴不仁，强抢弟媳。宫变之日，
冯太傅更是倒戈相向，指认姑篡改遗诏。后来姑与希儿被幽禁九曲池，受尽磨难。冯月荣屡次上门欺凌，抢去希儿仅剩首饰换来的礼饰，泼地践踏，还当众掌掴，骂他狐媚惑主。此等血海深仇，姑永生永世难忘。余恩，即刻传令尹三，今晚侍寝之际，给姑硬生生折断冯月荣双手，让他牢牢记住，谁是他惹不起的人。希儿是他这辈子都不配碰的底线。奴才遵旨。殿下，这要是属下的命啊！属下虽常出入风雅之地，也深知东宫后院绝不可擅入，这是触怒天威的大罪，属下就算有10个胆子也不敢做。这是命令，他们不过是棋子，并非姑的女人，姑的妻子唯有希儿一人。亲自上阵也无不可，何必让属下冒掉脑袋的大险呀？姑的清白，难道就不是清白？那属下要不要先服绝育药，以求万全？不必多言，你只管照做。若是能让她怀上此嗣，也算你一桩大功。后续自有姑兜底。这差事比上刀山下油锅、闯龙潭和血还难，属下这是拿命在给殿下办事啊！还好咱家早已割干净，若是换成我，怕是当场就要以死明志了。属下遵令。我的手断了，殿下救我！传太医，快传太医！冯侧妃侍寝时不慎折断双手，殿下震怒，应满心怜惜呢。问竹院尽是这些荒唐糟心事，大半夜吵得不得安宁。哪像咱们娘娘端庄得体，才是真的深得殿下真心。这点小把戏，不过是跳梁小丑罢了。昨晚他准是从暗道离开，还把贴身青玉龙夜留在此处，哪里是怕人察觉，分明是明目张胆的偏宠。此事隐秘不可外露，眼下局势不稳，少有人知情才是安稳。玩得这么刺激，姑姑，娘娘有何吩咐？你稍后去库房挑些上等补品，替我去问竹渊探望冯侧妃，尽尽同为侧妃的礼数。是，娘娘。本宫原以为武定侯府的明熙会是祸主之人，没想到真正的狐狸精竟是冯家女人，自诩书香清贵，竟教出这般不知廉耻的女儿。我磨破嘴皮子跟系统谈条件，才敲定攻略大反派谢恒，就能豁免跟原著男主的糟心任务。原著里他不是把明熙宠上天，眼里容不下别人吗？剧情被我穿书搅得脱缰就算了，他还凭空换喜好了。本来打算学明熙走明媚跋扈款拿捏他，现在他又偏爱清秀贤淑款，攻略难度直接拉满。这破任务谁爱做谁做，系统就不能给我改改年纪，开个外挂？无修改年龄权限，请勿提无理要求。姑母，冯侧妃这般狐媚惑主，败坏东宫风气，您快收拾她。太子大婚不久，若是本宫因他宠信一人便随意处置，传到圣上、太后和百官耳中，该如何议论中宫？婆婆收拾儿媳哪需要理由？我家里娘亲天天折腾儿媳，他们半句都不敢吭。恩国公府的媳妇怎能和太子侧妃相提并论？冯月荣背后是冯太师，不可贸然动手。冯家向来标榜礼义廉耻，如今出了这等不知廉耻的女儿，自有御史弹劾。本宫只需在背后推波助澜，坐收渔翁之利。姑母太厉害了，有姑母在，珠儿什么都不怕。你就是太鲁莽，后宫直来直去，早晚吃亏。若是你再长几岁，东宫哪还有别的女子位置？往日里清心寡欲、宛如圣人的太子，一娶妃就闹出这般大动静。男子宠妾本不算大事，可偏偏是冯家女，冯太傅德高望重，竟教出如此不矜持的孙女。启禀圣上，冯太傅已进宫请罪，此刻正跪在殿外静候圣谕。快请！冯太傅乃朕之启蒙恩师，万不可轻慢。陛下，老臣有罪，是老臣教子无方，纵女失德，雷击圣上，雷击储君。
老臣罪该万死，求圣上降罪。太傅请起，朕念师生旧情，一知太傅素守本分，此事想来非你所知。谢圣上开恩，谢圣上念及旧情。然国有国法，公有公规，冯侧妃之过不可不罚。冯侧妃魅惑储君，失了礼数，着令禁足问竹营1个月，罚抄女戒女则100遍，以儆效尤。如此可好？太傅，老臣叩谢陛下。我一心想做守礼的太子妃，反倒落得狐媚惑主的骂名，还被禁足罚抄，这份委屈我实在受不住。爱妃莫委屈，此事皆是旁人恶意编排，与你无关。禁足不过是做给朝野看的样子，有姑在，定护你周全。今夜姑陪着你，无人敢扰。殿下待臣妾如此情深意重，臣妾就算粉身碎骨，也难报殿下万一。此生别无所求，只愿伴在殿下左右，永不分离。这场戏何时能到头啊？孽障，真是个孽障！从前教他的规矩、讲的道理，他都忘到狗肚子里去了吗？受折了，又被罚了，他竟还敢留宿太子，这是公然挑衅宫规，是要把我们冯家多年经营的名誉全败在他手里啊！好在冯家根基深厚，经营多年，外头这些闲言碎语还伤不了我们分毫，反倒啊，太子越是这般宠信侧妃，前来攀附冯家的人就越多，我冯府只会越发门庭入地。大人所言极是啊，说不定等太子他日登基，我冯家真能出一位母仪天下的皇后。太傅大人已在书房等候，有劳管家，烦请通报太傅大人，下官特来拜访，为太傅分忧。好，大人里边请。兄台瞧见没？冯府这阵仗可比从前还要热闹。虽说外头传冯侧妃不懂规矩，但太子宠她呀，这就够了。这点闲言碎语算什么？依我看，等太子登基，冯家迟早要出皇后。姑都还没登临帝位，这些人就急着站队结党，倒是心急。冯家必杀，却非此刻。登基稳朝之前，这颗棋子尚有大用。这一世，别想再躲在幕后当圣人。冯家的清誉是最利的刀，能捧他们上天，也能拉他们入地。等冯太傅得望散尽，灭冯家易如反掌。登高必跌重，总要先让他们爬得够高，享尽荣华幻想，再推入深渊。届时冯太师的脸色定是极为精彩，就像上一世他颠倒黑白，污蔑姑弑父夺位时那般。于恩，奴才在。以学习公务为由，取几箱废弃账本送去问竹院，命冯侧妃日夜可算，算不准便不许停歇。1个月后，姑亲自考核。是，奴才即刻去办。奴才给娘娘请安。公公无需多礼，殿下可在殿内？在的，娘娘请进。无需通报吗？殿下早有吩咐，娘娘无需通传。眼前人周身阴质冷冽，全然不是待我时的温柔模样。我竟险些忘了，他的储位是浴血拼来，15岁征战西戎，屡战屡捷，是令敌军胆寒的玉面炎龙。如今不过是藏起锋芒，伪装仁德，这才是太子真正的底色。希儿，有没有砸到你？伤到哪里没有？这下糟了，若是让娘娘怕了殿下，奴才这条命怕是不保。殿下放心，不曾伤到我。今日天寒，我特意炖了羔羊汤，给殿下暖暖身子。这般冷天，让下人送来便是。你身子孱弱，吹了冷风可怎么好？东宫上下都传殿下盛宠冯侧妃，我自然要有危机感，特意来给殿下送汤争宠呢。希儿，姑从未宠过她，她不过是姑布局里的棋子，半分分量都没有。这东宫，这天下，唯有你才是姑放在心尖上的人。我是这后宫最爱她的人，可她从未正眼看过我。前世明熙掌掴我，她只轻斥胡闹，既不安抚我，也不罚明熙，可我终究放不下她。起来吧。谢殿下。
杯水。臣妾伺候殿下歇息。不必。殿下，是臣妾哪里做的不好，惹殿下厌弃了吗？你没有错，只是规矩如此。侧妃有孕之前，东宫所有姬妾都不得怀有身孕，以免乱了东宫秩序。侧妃并非太子妃，凭什么？你歇息吧，姑还有政务处理。他口中的侧妃是明熙还是冯月容？定是冯月容那个贱人。前世他就对她另眼相看，如今这般盛宠，定是想让她母凭子贵，简直是妄想。这种货色也配？我绝不让他如愿。太傅大人千秋寿辰，礼部尚书赠玉如意一对，永宁侯赠千年人参2株，京中权贵皆至，车马排满长街。咱们冯家乃是京中顶流世家。听说了吗？太子殿下竟特请圣旨，解除了冯侧妃的禁足，还亲自携她出宫，为冯太傅贺寿。何止啊！殿下虽只在冯府停留片刻就离开了，却恩准冯侧妃留府至宫完下校，这份圣宠，怕是整个京城都找不出第二份。冯家这是彻底风光无两了。太子妃之位，怕是指日可待啊！陛下，臣有本启奏。近日冯太傅70大寿，冯府大派筵席，半个京城权贵皆登门道贺，铺张奢靡，气焰嚣张。太子殿下更是为贺冯太傅寿辰，特求陛下免冯侧妃禁闭，亲带其出宫，还准其在冯府有留至宫所校前归宫。这般恩宠，已然逾越礼制。御史大夫所言极是，冯侧妃狐媚惑主，借太子宠信令冯家势力渐长，恐有结党营私之嫌。臣请陛下严惩冯侧妃，约束冯家言行。臣附议。王嗣关乎国本，太子殿下虽行事沉稳，但冯侧妃这般张扬，冯家这般造势，恐乱朝纲，还请陛下明察。冯太傅乃朕的老师，70大寿摆宴，本是情理之中，太子体恤施恩，亦无大错。此事容后再议。朕这位老师，隐忍半生，标榜清誉，如今借着孙女这点恩宠，终是藏不住野心。多年的清流人设，算是彻底塌了。昔日冯太傅德高望重，满朝敬仰，如今冯家这般张扬跋扈，半辈子积攒的清誉，怕是要彻底毁于一旦。可惜，可叹啊！七月，殿下南下赈灾，为田齐王亏空掏空大半家底，亏得当年西征西戎缴获颇松，再加东宫产业经营得当，才顺利补缺。如今更是成倍回本，殿下竟将全东宫司库钥匙与账本尽数交于我。别说这古代皇权贵族，便是现代富贵人家，男子也极少将全部家底交于妻子。殿下这般是实打实的托付，情话或许作伪，但真金白银不会骗人，这份心意真切得很。只是情爱难长久，与其纠结情经深重，不如趁他倾心相待，积攒资本。日后即便离心，我也有底气稳坐高位，与他分庭抗礼。殿下递来东宫花名册，便是默许我掌事调人，正好借机培植自身势力。殿下这般放权，我这算不算是幕后太子妃，有名无实的那种？是姑没用，委屈希儿了。明明你才是姑心尖上的人，却不能给你名正言顺的太子妃之位，还要姑为了布局假装宠爱那些无关之人，让你受这般委屈。其实也没那么委屈了，况且明面太子妃太过惹眼，如今朝堂局势不明，党争激烈，我可不想当活靶子。你看冯侧妃，不过是一点虚假宠，冯家就成了众矢之的，得不偿失。没事没事，咱们眼下稳健发育，积蓄力量，等时机成熟，再一鸣惊人，岂不痛快？希儿说的对，全都听希儿的。娘娘，冯侧妃方才把施良仪推入湖中了。东宫后院看似风平浪静，实则暗流涌动。冯侧妃仗着圣宠，问主院上下气焰嚣张，也就忌惮我身份高，听弱性子烈，不敢招惹。其余4位良仪，个个都被她欺压过。
诗原本就因侍寝之事沦为东宫笑柄，颜面尽失。冯月容还屡次摆架子冷嘲热讽，殿下又偏袒冯月容，更是助长他的气焰。积怨已久，此事定是他故意为之。冯月容虽跋扈，却没胆子谋害东宫良为。这落水戏码，不过是施威想博同情，闹大事，借太子之手打压冯月容，出一口恶气罢了。施良瑜可有大碍？此事殿下可知晓？施良瑜被及时救起，并无性命之忧，太医已经赶去诊治了。这般大事，没人敢瞒着殿下。想来此刻，殿下已经赶往施良瑜院里了。既如此，同为东宫妃嫔，施良缘落水受惊，我理应前去探望一番，也该看看这后院的纷争到底闹成了什么模样。殿下，臣妾真的没有推施良弟下水，求殿下明察，切莫听信旁人谗言啊！臣妾见过殿下。坐吧。殿下，臣妾听闻施良瑜不慎落水，不知现下情况如何，可有大碍？落水受惊，心境昏厥，太医正在内室施针救治，暂无性命之忧。臣妾当真没有害人之心，臣妾的品性，殿下理应知晓，怎会行此恶毒之事？臣妾与施良渊无冤无仇，何苦对他下手，平白给自己招惹是非啊！太子殿下，求太子殿下为我家良为做主。侧妃娘娘口口声声说与我家良为无仇无怨，可这段时日，问主院的宫人处处欺辱我家良言，桩桩件件巨骨难书。膳房被按时送来冷食馊饭，良瑜的换洗衣褥被人撕毁，长夏院的下人出门，无不被问主院的人辱骂殴打。求殿下明察，还我家良叔一个公道。放肆！小小贱婢也敢在此胡言乱语，攀扯污蔑本妃，谁给你的胆子？殿下，臣妾冤枉，这些事臣妾一概不知，绝非臣妾授意，求殿下相信臣妾。你此前是如何向顾保证的？如今却纵容宫人横行霸道，败坏东宫规矩，你还有何话可说？都说冯家世代书香，教出的女儿温婉贤惠，可冯侧妃为何总是纵容下人胡作非为，一而再再而三地惹出祸端？若日后殿下真让冯侧妃打理东宫内务，怕是其余侧妃、良燕都无安生日子可过，东宫也要沦为笑柄了。休要落井下石，这般恶意污蔑臣妾，是何居心？殿下，臣妾百口莫辩啊，求殿下明察。这冯侧妃倒真是个妙人，这般装腔作势的模样，着实让人无语。冯侧妃此言差矣，问竹院这些日子的所作所为，早已闹得东宫人尽皆知，桩桩件件皆是事实，何来污蔑一说？爱妃，此事交由你查办，如何？殿下明鉴，冯侧妃对臣妾成见极深，若由臣妾查办，她定然不服，说不定反倒构陷臣妾刻意害她，这等罪责，臣妾可担待不起。罢了，于公公，老奴在。此事交由你彻查。施良缘落水一案，连同问竹渊宫人欺辱各院之事，一并查个水落石出，不得有误。冯侧妃，在真相查明之前，禁足问竹院，无旨不得外出，安心思过。殿下，您怎能不信臣妾？臣妾对殿下一片真心，绝无害人之心啊！既然醒了，便安心休养，退下吧。我到底哪里不好，竟让太子如此厌恶？施良瑜安心养伤，切莫多想，有什么需求，尽管派人禀报殿下，殿下定不会委屈你。侧妃娘娘留步，施良瑜还有何事？娘娘就甘心吗？若是没有冯侧妃，您便是东宫身份最尊贵的人，也定会是殿下独宠之人。如今所有风头，所有恩宠都被冯侧妃占尽，
您就不觉得憋屈，不觉得意难平吗？上辈子明贵妃长狗杖责嫔妃，随手将人丢进赵狱，无所不用其词，背靠武定侯府与几十万天定军，即便帝王倒台，也无人敢动他分毫。这般人物，天生就让人忌惮又嫉妒。诗媛，你这是想把我当枪使，借我的手除掉冯侧妃？妾身听不懂娘娘的话。自己往冰寒里跳，博同情栽赃冯月容，滋味很爽。要不要我再让人把你丢进去，好好动一动，洗干净你满脑子的歪心思？可恶！明熙冯月容，我迟早要让你们死无葬身之地，挫骨扬灰！希儿肯把嫁妆给我用，是认定了我，心里定然是极爱了的。只是入冬之后，太后身子越发虚弱，陛下忧心忡忡，无暇理政，朝中大小事务尽数压在身上，每夜都要忙至深夜。这般橘色美男，看着便舒心。上辈子病弱无福消受，今生虽筹谋权势，却没想到太子这般恋爱脑，满心满眼都是我。不如先抓住这份偏爱，好好享受一番。忙完了，看你这般困倦，是不是早就困了？本来困得眼皮都打架，可一抱着殿下，心里又暖又欢喜，反倒一点都不困了。我可不是哄殿下，是真的不困了。明日入宫觐见不必害怕，皇后只是训话，你就当进宫散散心，万事有姑在。我一点都不怕，因为有殿下护着我呀。希儿，快点长大吧。冯月容、萧明珠这两个害过希儿的贱人，迟早要将他们挫骨扬灰，永世不得翻身。至于诗苑重生又如何？蠢货终究是蠢货，大可等他和冯月容斗得你死我活，坐收渔利。臣妾给皇后请安，娘娘万福金安。起来吧。谢皇后娘娘。这些时日东宫的动静，本宫听得一清二楚。圣上选你们入宫，是让你们尽心服侍太子，为皇家开枝散叶，延绵子嗣，不是让你们整日狐媚惑主，惹是生非，闹得东宫不宁，人心浮动。臣妾惶恐，求皇后娘娘恕罪。今日这顿训斥根本就是冲我来的，可我真的是冤枉的。我没有推施良弼落水，太子殿下喜爱我，难道也是我的错吗？都是施良弼那个恶毒的女人陷我于不义，是我太心急了。冯月容平日里实在欺人太甚，我不过是想给她一个教训，没想到会弄成这样。现在知道请罪了。先前你们兴风作浪的时候，怎么没想过今日一个个的全都不安分守己？眼里还有本宫，还有皇家的规矩吗？明熙，还有你们四个，起来吧。冯氏，你留下，继续跪着。果然，老公还没登基，太子妃的身份也没多少分量，连带着我们这些人也跟着弱气。我可不是冯月容，这么蠢，把自己逼到绝境。冯氏，你可知罪？娘娘，臣妾真的是冤枉的，臣妾没有推施良玉落水，求娘娘明察。事到如今，你还不知悔改，难不成还是施良妃自己跳进湖里，故意栽赃陷害你不成？就是她自己跳的，是她嫉妒殿下对我好，故意设计陷害我，嫁祸于我。混账东西，你简直是冥顽不灵，不知好歹。冯家是世间最清贵的门楣，祖父是我的榜样，冯家的风骨容不得半分玷污。皇后娘娘，您不分青红皂白就指责臣妾，肆意贬低冯家，臣妾不服，臣妾要证明我的清白。拦住他，快
住他！我本只想教训他，令他日后再不敢恃宠而骄、肆意妄为，绝非欲置他于死地。这就是太子殿下说的来宫里散散步，这哪里是散步，这是要命啊！娘娘，您快看冯侧妃的真相！快叫御医！启禀圣上、皇后娘娘，冯侧妃头部受创，出血过多，腹中胎儿实在是保不住了，还请娘娘节哀。放肆！本宫不是特意叮嘱你们，务必要保住冯氏的孩子吗？你们这群庸医，连一个孩子都保不住，要你们何用？娘娘恕罪，臣等已尽全力。冯侧妃伤势过重，胎气本就不稳，实在无力回天。你们有功夫骂御医，怎不先反省自己的跋扈？圣上恕罪，臣妾真的没有要逼死冯氏啊。冯氏是太子侧妃，纵有过错，你训诫即可，何至于逼得他撞柱允胎？臣妾只是觉得他行事张扬，恃宠而骄，想训诫他几句，让他收敛心性。臣妾真的不知道他会做出撞柱这样的事情啊！没逼他，他为何撞柱？孩子为何没了？臣妾也不知道啊！圣上，这小丫头这般时候还敢胡闹，偏又可爱的让人心软。冯氏性命如何？回圣上，伤势虽重，暂无性命之忧，只是日后调养不当，恐难再孕。传旨，不惜一切救助冯侧妃，不得怠慢。臣遵旨。都起来吧。恒儿，大丈夫何患无子？此事天定，莫要过度伤怀。谢父皇体恤，母后，此事不怪你，你也是为东宫着想。我的儿，你能明白母后的苦心就好。早知道冯氏性子这么烈，母后说什么也不会那般严厉的训他，害得你没了一个孩子，母后这心里实在是难受的紧啊！一个侧妃而已，哪里比得上我身份尊贵？只要太子还念着母子情分，今日之事便不会影响我日后的地位，不枉我养他一场。皇后的性子我早看透，今日是冯月容，明日便可能是我。太子未登基，后宫已暗游凶谋，日后只会更甚。但我无惧，经此一事，皇后逼死侧妃，陨灭皇子的把柄已落，日后太子但凡有不孝，百官必先责他。他在太子面前再不能肆意张扬了。皇后德行有失，罚禁足景仁宫1月，无旨不得外出。其余人，我又不是蠢货，在自己的宫里逼死太子侧妃，毁掉皇家子嗣，对我有什么好处？我怎么可能做这种搬起石头砸自己脚的事情？随朕回清宫。儿臣遵旨。今日一定要进宫，瞧瞧那个原著里嚣张跋扈的明贵妃到底长什么样，再帮姑母添把火，把东宫那些小贱人都收拾了。前往教坊司，阻止男主谢意将女主从巧坊司带出。任务实现1个时辰，任务奖励好感度加20，积分100。任务失败，惩罚电击1次，积分清零。不是吧？谢意那个蠢货刚从诏狱放出来，还被禁足在二皇子府，居然又搞事儿，事业线都快崩没了，还有心思去教坊司泡妞，我真的服了！别进宫了，快去把我堂兄找来，就说我有急事，让他带我去教坊司。小姐，教坊司乃是污秽之地，您一个千金小姐去那里不妥吧？少废话，让你去你就去，除了是我担着。是小姐。跟我走，从今往后有我在，没人再敢欺负你。殿下，不要，我不能跟您走，您快放开我！我操，就算教坊司早上没人，这也是大堂啊！你放开我，就不能顾及点脸面，不顾别人死活吗？都这样了，我这任务还怎么完成？二皇子殿下，好大的兴致啊！刚被父皇禁足，就私闯教坊司，还在大堂里做出这等苟且之事，就不怕被父皇知道，再把你打入诏狱吗？萧明珠，你怎么会在这里？滚出去，别坏本王的好事！好事？二皇子殿下，您私闯教坊司，违背禁足旨意，还对教坊司的女子动手动脚，你这要是传到圣上耳朵里，您觉得您今后的日子还能安稳吗？谢谢小姐。任务完成，成功阻止男主带走女主，奖励已发放。温馨提示：男主谢意对宿主好感度-30。这任务就完成任务，怎么还掉好感度啊？这
破系统迟早要毁了我。走。小姐，宫里传来消息，皇后娘娘因为逼冯侧妃撞柱流产，被圣上罚禁闭1个月，禁足景仁宫了。毁灭吧，真的毁灭吧！姑母被禁足，我这1个月都不能进宫了。攻略太子的任务又要搁浅了，我怎么这么倒霉啊！白眼都快翻到天灵盖了，就你那冲动性子，今日要是真进了宫，指不定得跟着皇后一起被禁足，甚至还得掉脑袋。现在没深陷泥潭，偷着乐吧。你是当真喜欢冯家那丫头的？她是冯太傅的孙女，父皇将冯月容赐给我做侧妃，不就是想让我宠爱她？一来试探冯太傅的忠心与态度，二来冯家身为清流文臣之首，白璧无瑕，在这政权斗争中本就是原罪。父皇多疑，怎会容得下一个没有把柄、无法掌控的家族？曾经的我，不就是因为太过完美，才让父皇如此忌惮吗？太子近来倒是变了许多，只是看清了一些事情，明白了父皇昔日的苦心。哦，说说看，你看清了什么？儿臣从江南赈灾回来，途中险些遇刺身亡，动手的人是二皇帝谢意，所以你就设计他，让他在东郊佛寺丢尽颜面，沦为朝野笑柄。父皇，先前儿臣身边的亲卫副统领也被二皇帝收买，东宫之中不知还有多少他的眼线，如此野心勃勃，怕是……朕早就告诉过你，天家无兄弟，骨肉亲情在皇权面前一文不值。你非不信，整日读那些所谓的圣贤道理，把自己读傻了，反倒成了一个心慈手软的君子。朕当年不过是个冷宫皇子，看尽了宫廷世态炎凉，杀兄弑父，踩着至亲鲜血才坐上这龙椅，对天家亲情向来嗤之以鼻。你文武双全，能力卓绝，朕很满意，但你过于重情重义，君子是坐不稳这皇位，守不住这江山的。父皇骂的是，儿臣从前确实太过天真。废物！刚从诏狱出来，就迫不及待地闯祸，私闯教坊司，做出这等苟且之事，简直丢尽了皇家的脸面。冯氏现在没了孩子，身子也垮了，你打算怎么做？不堪大用。所以，你原先是想选她当太子妃？连这点考验都过不了，遇事冲动，竟至于撞柱小产，如此沉不住气，何以担当太子妃的重任，辅佐儿臣打理东宫？日后更何谈母仪天下？无论是当年上战场横扫西戎，还是如今的心性大变，都没让朕失望。儿臣只是不想再重蹈覆辙，只想守住自己的1亩3分地。父皇，您是在怀疑武定后？重伦是朕的伴读，一辈子忠君认死理，便是拼了性命也绝不会造反。但他那个儿子明景城府极深，野心勃勃，如今已是一头长成的狼王，不好掌控啊。朕倒不是看轻你，就怕一旦你这儿出了什么差池，这大周便无人能与他抗衡了。若是明熙诞下皇子，凭着这个，整个朝堂后宫恐怕都会被他们兄妹俩牢牢把控在手里。外戚干政的后果，老祖宗已经用无数血的教训告诉我们了。所以，太子，你可以宠爱明熙，不，你必须宠爱他，稳住他，却绝不能让他有孕，至少在乌泽被灭之前。儿臣谨记父皇教诲。你身边服侍的女人少了些，朕叫人再给你选几个侍妾，为东宫开枝散叶。全凭父皇安排。对了，明熙自小长得玉雪可爱，一入宫，你皇祖母就喜欢得不得了。有空，你带她去慈宁宫看看你皇祖母，让她老人家开心开心。皇祖母洪福齐天，定会百病消退，福寿延绵。皇祖母的身子早已油尽灯枯，怕是熬不过明年的春天了。整个谢氏皇族
唯一还存着几分亲情的，就只有这位皇祖母了。陛下，冯侧妃大逆不道，竟敢以死顶撞皇后娘娘，还害了皇室血脉，私德堪忧。满口胡言！明明是皇后娘娘逼得侧妃走投无路，才会做出这般极端之事，哪有一国之母的气度？如何母仪天下？依我看，此事皆由施良妃而起。若不是她挑唆，怎会闹到这般地步？那可是太子殿下的第一个孩子啊，生下来就是皇长孙。我们冯家本以为能借着皇长孙再添荣皇，如今就这么没了。够了，简直不成体统！这烂摊子就交给太子处理。御林军何在？将这些人该抬出去的抬出去，该轰出的轰出去。传姑的命令：今日参加打斗的官员，明日一律上属请罪。若是给不出一个能说服姑的理由，乌纱帽就别想要啊！怎么站在这里？天这么冷，冻坏了怎么办？是谁给你委屈手了？刚刚听全漏说，朝堂上的大臣们打了起来，我担心殿下，就想着出来等你回家。是姑不好，让你担心了。殿下没事就好。以后有什么事情，吩咐人来找姑就好。若是着凉了，姑会心疼的。殿下，我哪有这么娇弱呀？吹点寒风不会有事的。在姑眼里，你就是这般娇弱。姑连抱你都不敢用半点力气，生怕弄疼了你。希儿，冯氏的事情，你会不会觉得姑太过狠辣，太过薄凉？说没吓到，肯定是骗殿下的。但我相信殿下，殿下做什么一定有自己的理由。哄男人嘛，手拿把掐。希儿，殿下，殿下，你这是做什么？希儿，对不起，姑混蛋，姑就是个禽兽，竟然差点就在不年里对他做出那样的事情。他还小，姑怎么能这般失控？殿下道什么歉？我本就是你的妃子，你对我做再亲密的事情，都是理所当然的。只是第一次在不年里，有点不习惯。不过以后咱们亲近多了，我就会习惯的。希儿，莫说了，以后不许殿下再伤害自己了，听到没有？这是姑该得的。殿下，好好好，姑以后不打自己了，都听你的，行不行？殿下，我是你的，以身编织成茧，我想试试，能不能困得住你这条恶龙凶兽。姑亦然。希儿，姑也是你的，此生皆是。希儿，皇祖母素来慈爱宽容，你不必拘谨。我听殿下的。好孩子，都起来吧，不必多礼。皇祖母今日感觉如何？夜里可还会失眠？孙儿已贴了皇榜，悬赏民间神医，只求能治好您的身子。好着呢，恒儿，世上哪有什么灵丹妙药？生老病死本就是常态，你和皇帝都要看得开些。皇祖母，您千万别说这样的话。孙儿只盼着您长命百岁，能一直陪着孙儿。小希，过来。太后娘娘，真是长大了。哀家还记得你第一次进宫才5岁，小小的人儿，
穿着红袄裙，扎着2个小波窝，啪嗒啪嗒就跑到我跟前。臣妾也记得，当时跟母亲走散了，慌得不行，见了娘娘，还以为是遇到了观音菩萨，心一下就安定了。你还把兜里的糖分给哀家呢，说是给观音菩萨的贡品。那时年幼无知，还请娘娘恕罪。小孩子不调皮反倒无趣，哪像汉儿自小就跟个小老头似的，成天板着脸说自己不是小孩。小希，哀家这孙儿性子是刻板了点，但他重情重义，你对他好1分，他必还你10分。若是他不解风情，惹你生气，你就来告诉哀家，哀家替你收拾他。哀家只盼着你和他长长久久，和和美美。太后娘娘放心，臣妾定会照顾好太子殿下，不离不弃。月兰，把哀家那只翠玉手镯拿来，这是哀家进宫前母亲送我的，戴了40多年，前些日子病了才取下。它承载着我母亲的祝福，今日哀家把它送给你，愿你余生安稳顺累。谢谢皇祖母。母后，儿臣来看您了，在说什么呢？让母后这么开心。皇帝来了，坐下，在这里都是一家人，拘束什么？那眼神，那动作，哀家也是这么说的。这2个孩子总爱多礼，母子连心，母后想的自然就是儿子所想。你呀，都快当祖父的人了，还这么不稳重，跟个孩子似的。儿子在母后这里，情愿永远都没有长大，永远能陪在母后身边。好，父皇，我们先回东宫了，改日儿臣再带希儿来陪皇祖母。去吧，小希是个好孩子，你好好待他，别委屈了人。是，父皇。是我太过敏感多心了，还是算了，这般逾矩的心思若是真的，我万万不能深究，沾染上半点儿都可能万劫不复。这些日子我常进宫陪太后，陛下屡有赏赐，还让太子把东宫内院交给我打理，这一切半点风声都没透露。原来皇家要对一个人好，可以做到滴水不漏。冯家与恩国公府施家派系厮杀不休，论身份，我本是最显眼的目标，可是武定侯府却这般风平浪静，是太子护着我，替我挡下所有风浪。只是这份爱意来得过于突然和厚重，让人不得不警惕。罢了，既来之则安之，只要拿到手上的好处是实打实的就行。娘娘，您看，膳房送来的饭菜全是冷的，您要的养生燕窝，他们说没有了。怎么会没有？你再去膳房问问，是不是他们故意克扣？是，娘娘，奴婢这就去。公公，我家娘娘重伤未愈，需要燕窝补身，方才送来的饭菜都是冷的，还请公公重新安排一份。算什么玩意儿？宁州雪灾，宫里上下都削减开蓄赈灾，哪来的燕窝给你们主子享用？冯侧妃的身子还能金贵过宁州千千万万的百姓？公公，我家娘娘是太子侧妃，就算削减开罪，也不能这般苛待啊。令东姑娘来了，您要的燕窝、莲子羹、滋补鸡汤都给您备好了，刚炖好的，还热着呢。公公，您不是说没有燕窝吗？为何董良妃那里就有？你眼瞎呀！太子殿下今夜要去董良瑜那里用膳，董良瑜的份力岂是你们问竹院能比的？还不快滚！别在这碍眼！人无千日好，花无百日红，人啊就得认命。娘娘，奴婢没用，没能给您换来燕窝，饭菜也是冷的。殿下呢？殿下太忙了，抽不出空来。等殿下忙完，一定会来看娘娘的。娘娘，您当初太过冲动了。大胆！你个贱婢，也敢指责本宫！跪下！
若非我冲动失去孩子，太子妃的位置本该是我的。明熙那个女人也配跟我争？你竟敢咒本宫！来人，把这个以下犯上的贱婢拖出去打死！娘娘，别自欺欺人了。殿下今夜宿董梁一处，圣上新送的4个侍妾轮番承宠，就连诬陷您的施良仪都能得殿下秋怜。难道殿下不是把您弃如敝履吗？如今董良瑜风光无限，仅次于明侧妃，您那点不切实际的念想，还有您失去的一切，这辈子难道还能回来不成？不可能，殿下不会这么对我的。我是他的师妹，我是最爱他的人啊！希儿，殿下，我正在看东宫产业的汇总，有什么事等我看完再说好吗？你不爱姑了？本来也没爱过，谁会喜欢上自己的老板？靖王明天要请姑去烟春楼喝酒。我知道啊，这里是银票和碎银子，你拿去用。你都不问燕春楼是什么地方吗？燕春楼不是喝酒的地方吗？难道给少了？燕春楼是风月场所，你不仅不阻止，还主动给钱。殿下，到底是你要去风月场所，还是我要去？怎么反而你一副受了委屈的样子？姑就是想让你吃吃醋，想让你多关注关注姑。你最近太忙了，关注姑的时间连以前的一半都没有了。我的好殿下，我只是相信你，东宫那么多美人，你都不曾多看一眼，怎么会去燕春楼那种地方呢？还是希儿最懂姑。希儿要记住，除了姑，世间都是臭男人。好，我记住了。对了，殿下，你和靖王的关系似乎很好。靖王叔是个浑人，也是个聪明人。他胸无大志，整日斗鸡遛狗，不过是为了保命罢了。希儿对靖王感兴趣，不如明日姑带你一起去吧。这位太子爷，你知不知道自己在说什么玩意儿？哪家男人喝花酒带上自己的妻妾的？殿下，这不好吧？我身为太子侧妃，按规矩……希儿，这世上没有你不能去的地方，也没有你不能做的事情，只要你愿意，什么都可以。不得不说，谢恒的话很动听，长得也好看。娘娘，不好了！温竹院传来消息，冯侧妃吐血昏迷了。死了吗？回殿下，还没气绝。没死急什么？听雨，你先下去吧，我和殿下稍后就去温竹院看看。是，娘娘。殿下，你也去看看吧，冯侧妃暂时还不能死。好，都听希儿的。小心些。你们就是这样照顾主子？奴婢知罪，殿下饶命，奴婢再也不敢了。东宫从不留没规矩的奴仆，余恩都带下去。是，殿下。可真会做戏，明明是他暗地里授意，现在却一副自己被奴仆愚弄的愤怒姿态。权力争斗就是如此可怕，若有一日武定侯府败了，我输了，我的下场也不会比冯月容好到哪儿去的。参见太子殿下，参见明侧妃娘娘。冯侧妃怎么样？回殿下，冯侧妃是小产后未能好好休养，多思多虑，又受冻受寒，最终急怒攻心，才吐血昏厥。若是后续不能好好调养，怕是会落下终生病根。无命你们好好照顾冯侧妃，你们就是这么办的？余安，立刻去挑几个老实本分的工人过来，再把来龙去脉好好调查清楚。是，殿下。殿下，殿下，您终于来看臣妾了，臣妾好想你。姑不知道你受了这么多委屈。那些苛待你的工人，姑已经处置了，你好生养病，别再折腾自己的身体了。殿下，是臣妾对不起您，是臣妾不知轻重，没有保住我们的孩子，都是臣妾的错。好了，事情都过去了，你好好养病就好。冯家怎么放心把冯月容这样的送进宫？姑还有事，你好生休养。明妹妹也来了，这些时日
有劳明妹妹服侍殿下了。冯侧妃哪儿的话，你我同样是殿下的妃嫔，待殿下的心自然都是一样的。你这一谢，我倒是不知该怎么自处了。哎呀，宋太医果然深得殿下看重，经你妙手这么一治，冯侧妃面色都好了不少。我之后定要在殿下面前给你请功。冯侧妃，你说我说对吗？好了，冯侧妃就听殿下的话，少思少虑，好好养身体才是最重要的。娘娘，这个冯侧妃也太过分了，都落到这般地步了，还敢阴阳怪气的挤兑您。冯家所图志大，他想要的一直是太子妃的位置，现在和我同为侧妃，我就成了他最大的敌人，自然时时想把我打压下去了。听雨，你夜里留意着问竹院，若是秋杏要自杀，就把她救下，送到殿下那里去。是，娘娘。只是秋杏是冯家的家生子，一家老小的命都在冯家手里，咱们救下她，她敢背叛冯家吗？我相信殿下，秋杏的父亲是冯太傅身边的办事，颇受重用，必定知晓冯家不少秘密。救下她，值得。殿下，听雨姑娘来了，说是奉明娘娘之命，救下了要自杀的秋杏，把人交给您处置。希儿呢？希儿有没有事？殿下放心，明侧妃一切安好。让她进来吧。是，殿下。见过殿下。你家主子还有什么要吩咐姑的吗？纵是见惯了太子对我家姑娘百般迁就，千般顺从，可此刻他这般自降身段、放低身态的模样，仍是叫我心头一怔，竟有些恍惚失神。怎么？主子说他相信殿下。希儿可真是。冯侧妃引以为傲的太子对她的宠爱，不过是一场自欺欺人的笑话。把人留下，你回去伺候主子，莫要让他等急了。是，殿下。于恩，把人押入暗牢，看好了，别让他死得太痛快。奴才遵旨。不想你全家都陪葬，就别自作聪明。前世在西戎战场，就该知道，所谓的君子道义，所谓的圣人明君，不过是自缚手脚的枷锁。我竟沉迷于此。我用礼教约束自己，拼命做一个仁厚的明君，可我换来的却是算计、残废、含恨而终。只有握有绝对的力量，才能不重复前世的覆辙。傍晚从问竹院出来，本想回琼华院，却接到密报，谢意私造火器的基地终于被我找到并控制住了。大周火器本就归帝王掌控，私造便是杀头大罪。谢意，你好大的胆子！陆明死了，3000侍卫全灭，这天下我才是天选之子。多谢你前世的答疑解惑，这一世我会一颗颗拔掉你的爪牙，让你尝尝什么叫身败名裂，万劫不复。火器这种东西，只能掌控在帝王和国家手里，绝不能落入私人之手，更不能成为你谢意谋逆的工具。你昨夜出宫了？是，父皇。奇人异事，私造火器，谢意这个逆子，朕真是小看他了。谢意的野心我尽收眼底，本想让他做太子的挪刀石，挫挫谢衡的锐气，到底是低估了他的胆子，竟敢私造火铳，觊觎皇权。儿臣已经将基地内知情的人全部处置，那奇人和他手下的老工匠，如今已关在诏狱，只等父皇处置。火器危险，你身为太子，不该亲自赴险。事关大周江山社稷，儿臣不亲自过去处理，实在不放心。那个火器基地，太子怎么想的？火器威力巨大，关乎国本，
只能控制在父皇手里，绝不能落入他人之手。你是太子，迟早是要接替朕这个位置的，这事儿就交给你全权处置吧。父皇不必多言，此事朕信你。虽猜到父皇会将此事交给我，却未料这般干脆。想来不再掩饰阴暗面，反倒得了父皇更多满意与信任。儿臣定不辱使命，不负父皇信任。既然父皇已经点头，此事便不用再束手束脚。火器关乎大上边境安稳，早日改良完善，用到军中，才能减少将士伤亡，让边境早日太平。谢意，父皇让我全权处置，你的死已是必然，但不是现在。我要让你亲眼看着自己的野心崩塌，看着自己所拥有的一切一点点被我夺走。传姑旨意，令禁军即刻包围二皇子府，封锁所有出入口。从今日起，不允许任何人进出，违者格杀勿乱。属下遵旨。这一切还只是个开始，谢意，你的好日子到头了。你们都下去吧，不用伺候了。是，娘娘。太子要带我出宫，扮小太监太无趣，不如扮个少年谋士，省得麻烦。这样一来，谁也认不出了。现代化妆术果然名不虚传。你是？在下李锦年，见过太子殿下。上辈子我竟从未知道希儿还有这般手艺。殿下，虽然我知道我现在不好看，但你也别那么嫌弃嘛。没想到太子还是个颜狗，好吧，我也是。姑没嫌弃。真的？那殿下亲我一下，证明你没嫌弃。打住打住！姑不是出神，是觉得无论你扮成什么样子，姑一眼就能认出你。这般模样，反倒更显鲜活。真的啊？那殿下可得记牢了，不管我扮成谁，您都要第一时间找到我。这就算是殿下的承诺，好不好？会。好了好了，不逗你了。殿下，时间不早了，咱们该出宫了。好。殿下记住，我现在是李锦年，是你的谋士，可不能露馅了。好，锦年。我不太想扮小太监，就自作主张扮成了谋士，没跟殿下商量，殿下不会怪我吧？不会，希儿做什么都好。下次换姑给你扮。啊？扮什么？小太监。不了吧？殿下，您这1.9米往上的身高，扮小太监谁信啊？扮侍卫还差不多。我飘了，竟然敢让太子殿下给我当侍卫，真是胆子越来越大了。走吧，锦年谋士，咱们出宫。上位者的事，不该问的就不能问。皇权人心瞬息万变，我也不能掉以轻心，免得日后祸及自身。别怕，只要跟殿下一起走，再黑暗的路我都不怕。备车，出宫。是，太子殿下。